喂，怎么办呢？怎么办呢？这美柔快出院了，但是我又害怕他看到我不高兴，但是不关心他呢，又好像整天没有吃过饭，一天没有放过屁一样，整个身体就怪怪的。啊，这样好了，还是打个电话给他，这样至少可以对得起自己的良心，对得起自己，就可以行遍天下。他已经不想看到我，他会高兴听到我的声音吗？算了。不说好不打吗？Oh my god！ 不要闹了。哎呦，美柔啊，你不要做啦，我来整理就好了啦。你坐一下休息啦。妈，这么点小事累不到我的。医生说啊，简单的运动对我的健康有帮助。哟，你刚刚出院而已啊，不行啦。哎呀，人躺在医院里啊，没病也会闷出病来。有道理啊。哎，你要去洗衣服哦？你放心好啦，有洗衣机呀。有，我都忘了嘞。我叫你不要做哦，就是哦，怕你哦晕倒啦。哎呦，你没有晕倒啊？快了，你看，哦，妈，我不在家几天，这洗衣机还是我们本来那台吗？哎呦，我又打电话哦，叫人家来修理呢。奇怪啦，怎么会修理这个样子呢？你看这还能用吗？哎呦，比了哦，无修理哦，佫较烂啦。这边来用的就好啦。洗衣机坏了，还这么多脏衣服，这怎么办呢？你不用操心啦，我拿到哦后阳台去洗就好了啦。不行啦，这么多衣服，万一你摔一跤怎么办？你刚刚出院呢，万一再进去哦，哎呦，千万都不可以哦。哎呦妈，你不要跟我抢啊！是你在跟我抢的啦，我啦！哎呦，你不要这样，有办法啊！你要用那个剪刀石头布来确定水洗的，对不对？不是啦，我们家洗衣机以前坏了，不是都到老黎那去洗吗？老黎家？好主意哦！我怎么没有想到啦？不行啊！我忘了，我才刚刚把人家赶走哎，现在怎么好意思去拜托人家？冬天哦这么冷啦，水哦又遐尔重啦，我假使讲哦，这双手哦，若落去榻榻的，安尼落去洗衫哦，人家哦会讲我是新妇啊了。我就说嘛，你不能去洗了，还是让我来吧。我才不要你洗呢！你赶快把这个衣服拿去老黎家啦，他家里的洗衣机哦一定没有坏的啦，你快去啦！这好吗？没有关系，快去！不好意思哎，不会啦。妈妈，不要说了啦。哎呦，香成这样子，赶快拿给美柔，又养颜又美容又可以补肝，不得了。现在又不想看到我，也不想听到我的声音，他还会喝我的猪肝汤吗？算了，留给自己喝好了。唉，说好不去，不是说好不去，不是说好不去，不能两只脚，不能去。
锁门，猪狗猫都可以进来。你在干嘛打蜡？没打扰你啊、是啊，没有打扰。找我有事啊？我们家洗衣机坏了，我们家洗衣机没坏，我刚洗。不用，我知道你洗衣机在哪，我自己去就行了。不用，我可以了，自己去。美容，那个衣服随便洗，一件衣服用一包洗衣粉都没有问题啊。我便利店还有很多。谢谢啊，谢谢我的洗衣机没有坏。其实今天看起来特别的 perfect， 休养了好一阵子了，就是人精神好了，心情也开朗多了。说真的，你心情好，我特别心情好；你开朗，我特别开朗啊，美容。喝茶啊！哎呀。父子恶言相向，老驴啊，你跟你儿子闹翻了？没有啦。哎，说真的，这天下父母有谁不教训自己的孩子？我是难得教训这么一次，报纸给我登这么大，我今天都不敢出门了。哎呦，你儿子现在是大明星啊，他的一举一动当然受大家瞩目啊。你跑到电视台去闹，那记者看到能不写吗？哎呦，这灯这么大，那号中不是很难堪吗？哎呀，老驴呀，不是我说你呀，你的脾气有的时候啊，真是太冲动了。哎呀，不过那天我真的生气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我儿子进了这行之后，有点变质了。孩子大了啊，都有自己的主张啊。就拿我们家粉粉来说吧，以前我说什么他都能够接受，可是这回啊，我不让他到那个红茶店去上班，他偏不听，还照做不误。实在想不透，孩子们心里到底是怎么想的？梅花，你刚出院了，要注意一下自己的身体，不要再为孩子的事操心了，啊！可怜天下父母心。你不也一样吗？可是，关心可以行遍天下。亲爱的老板娘，哎，老驴叔叔，怎么有空过来啊？可不可以帮我包一束花？一束就，等一下，这样好了，包2000块。2000块，2000块的花这么大一束哎，你要来干嘛？上次我教训我儿子，那新闻弄得很大嘛，你妈妈她说。我妈妈她说，我妈跟你说话啦？她何止跟我说话，她还用很关爱的眼神看着我。但是你妈怪我啦，我这样做不对。不过想一想，上次我真的冲动了一点。那你买这个花到底是？我儿子入行那么久，我都没有去探过班，我想去看一下他。真的啊？哇！如果浩东知道你亲自去看他的话，他一定会很高兴哎。但是我上次让他难堪，我自己不好意思，所以，哎呀，你可不可以帮我送过去？我对。
不好吧？我上次已经答应了他的经纪人，说绝对不会再以号中女朋友的身份出现了。不是啊，但是你帮我就等于帮客人送花去，那也是店里的生意啊。不要啦，真的，到时候如果被那个吴珊珊看见，你怕他看见你啊？我这个辛巴可不怕啊。这样好了，你陪我一起去，我看到时候还有谁敢讲话。放心了，有理行遍天下。讲完这句打这边。哎呦喂！我是管青少年的爸爸，请多多指教。有没有冰的？我是管青少年的爸爸，带我去买。我是管青少年的爸爸，请多多指教，多多照顾。谢谢，来喝饮料，喝饮料。你安静一点好不好？现在收音了，乖。对不起。好了，喝饮料。哎，我是他爸爸，他像不像我？我像不像他？小声一点好不好？对不起，好开心啊，第一次看拍戏。喝饮料。哎，拜托，不要讲话好不好？谢谢了啊！来，我们准备来广州忘记饭了一点点。我是广州的爸爸。来，广州麻烦饭了 OK， 好。来，拜托一下好不好？来一杯啊，来一杯啊，来一杯，来一杯。哎，儿子，来一杯呀！不我小，哎，把他拉走啊！来一杯，干吧！要怪只能怪你自己，生出一个这样的儿子。不孝子。sorry。来，不下那个，这个太小了啊！来，可怜用力点啊！来，可以吧？我觉得不错。你这个换针，干！不好，再用力点好吧？来，再用力点。是不是到我儿子打他了？来一杯，来。OK。干！来穿帮了。他没有穿呢。你穿没有穿什么了？好啦。来一杯，来。导演这么凶。干！来，再来一个。来，葛雷，这样子啊，这样用力打。哎呦！干，再来一个。干！来，葛雷啊，你用力一点嘛。啊，真打？哎，真打哦。没关系，你就来真的好了。 OK， 来，这个不孝子。上，OK， 好。这工作不是人干的。妈，我回来了。我在厨房啊。哎呦，阿麦给我抓我当小偷哦。哎，能能啊，我想了一整天哦，想不通啊。我们家那个洗衣机哦，怎么会修的哦，变成这个样子啊？还有小偷修洗衣机，当然越修越糟啊！小偷修洗衣机？妈，我是说，修洗衣机的没来，我没办法洗衣服，所以我就偷偷修理。啊，哈哈，原来那个洗衣机是你修的哦，哎，难怪哦会修成这个样子啦。对啊。一个人在家吃火锅很孤单呐，哎所以想像你们家的这几个人，我想这样吃呢比较热闹啊。哎呦，老李呀，真不好意思嘞，又让你破费了啦。有什么不好意思，就怕不够吃哎。你怎么还敢到我们家来？你不怕妈跟上次把你给轰出去啊？没关系啦，这次我带种就可以行遍天下。哇，老驴啊，你弄这么大锅啊，哪吃得完呢？妈，你不是要把老驴叔？妈妈今天已经到过人家老驴叔叔家里借洗衣机了，那现在他到我们家来借几个人吃火锅，我能不答应吗？真是不好意思，真是不好意思。你什么时候再上我拿酒杯？邻居都差点做不成求婚，最近我想比较方便求神拜佛。对，差点连门都没有，这就是我们要让你来串门子啊！哎，还有我也喜欢你来哦串门子啦，天天的来看我的媳妇哦。就不要说了。哎，姐，你回来了。你叔叔有交代，让我记得
早点回家吃饭。哇，吃火锅啊！来来，快去洗手，我去叫粉粉。来，快去快去。来，粉粉啊，粉粉来，吃火锅啊！我不要吃，我要去上班了。还有粉粉啊，我跟教练已经很久没有在一起吃饭了。粉粉，粉粉，全家人就少粉粉一个，真伤心。你不要管他了啦，粉粉最近就是这样子怪里怪气的。来，先坐下来吃饭。就是嘛，先吃饭再说啦。哎呦，没了，尤其是你啊，要吃多点啊，对身体才会有帮助，才会有营养啊。好好，妈多吃点。好了啦。哎呦，人家老驴是来借我们全家来吃火锅，不是借我一个人呢。不管了，来吃吧，都一样。来。把洗衣机修烂，却促成妈和老驴叔叔和好，阿茂实在太高明了。粉粉啊，我告诉你啊，我今天想到了一个好主意啊！我跟你说啊，那个你不要跟我说，我不想听。怎么啦？我刚才碰到你，除了叫你一声粉粉，不就跟你讲了2句话，这样就惹你不开心哦？我有说是你惹我生气的吗？不是我啊，那你告诉我是哪个不知死活的家伙敢欺负你，我去教训他。哎呀，你要去教训谁啊？又没有人欺负我。没人欺负你啊？粉粉，我又没惹你，又没有人欺负你，你怎么会不开心？粉粉，你快说啊！你不说我急死了。水啊，我好难过，我好想哭哦。粉粉，快啊！不要难过，不要哭了。妈妈不爱我了啦。肚子里那个蛔虫，当然不知道他们在想什么，但有的时候他们连自己想什么都不可能知道。说的就是啊，这在家里啊还看得见，出了门发生什么事啊，可就真的不知道了。对啊，像我之前我也责备浩中啊，说这个不对啊，那个不能做啊。到今天我去片场看他拍戏，我才知道这行真的很辛苦哎，但是他都没有跟我说。我之前以为这当了明星之后，那人前人后一定风风光光。我今天终于了解，这行真的不容易啊。既然知道儿子辛苦，以后啊就不要那么冲动了，闹得上了报，让浩中多难堪嘛。我知道了。不过今天我也想提醒你，粉粉那份工作会不会真的是有它的困难之处啊？
找人回。哎，兄弟，怎么那么早回来？今天提早收工啊？还早呢。哎呦，累死了！今天早上5点啊，我就去出外景了，一直到现在还收工，前前后后加起来工作了20几个小时耶。哎呀，你怎么这么早就回来了？我的粉本啊，今天心情不好，不想鸟我，所以我就乖乖的先滚回来了。呼，又添新行头啦！哎，我说我大明星的好兄弟啊，什么时候你也向你的制作人推荐一下我啊？安排个角色让我去演一下啊，让我在电视上亮相啊！你不要看我现在外表这么撑头，这个工作会累死人的，你知不知道？今天莹莹跟我老爸去现场探我的班，看到导演把我骂得狗血淋头，我还挨了女主角啪狠狠的一巴掌。我老爸大概看不下去了，就带着莹莹先走。那你还真惨啊！哎，其实啊，我希望老爸他们看到的我是在电视上面光鲜亮丽的那一面，我不希望他看到我私底下工作这种狼狈的样子，这样他会很操心的。这位管心少年，他终于长大了。穿成这样，这客人会用什么眼光看他？红茶辣妹，简直是无法想象。这么多账单呐！药费、住院的费用，这孩子。都是妈妈连累了你，妈妈不该误会你的。哎呀，怎么这么傻，怎么不说呢？老爸，晚了，有什么事明天再说。你先回去睡觉好了。我是来谢谢你给我买的宵夜，还有谢谢你今天来探班。去那边我只是想看一下电视怎么做的，所以才去那边看。我去那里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哦，那这么说，挂在门口的宵夜不是给我吃的，还是根本不是你买的？不是说嘛，你是怪老爸啊！你入了这一行呢，我没有给你支持，没有给你鼓励，所以我去看一下你也不会少一块肉。唉，兄弟，方便陪我喝一下酒吗？干杯！哎呦喂！你那个小脸还痛不痛？你说前几天你打我那一巴掌啊，早就不痛了。不是啦，是我在片场看到那个女的还扁你的脸。
宵夜啊。我不饿。妈妈想跟你聊一聊。我累了，我想要睡觉。你怎么可以乱放我的东西？妈妈只想多了解你一点，没有别的意思。家里根本就没有人了解我，没有人啊！妈妈真的好希望你能像从前那样，把你这个小脑袋瓜里到底在想些什么，都一五一十的告诉我。在你眼中啊，我是不听话，难道你气人住院的坏女儿啊？我是气你不听话，非要到红茶店去上班。可是妈妈更心疼你啊！我今天想了一个晚上，我在想，你在那种地方上班，要应付各式各样的人，你的工作一定让你受了很多委屈。芬芬，我知道，我的医药费，还有我住院的费用，都是你的委屈换来的。可是大家都看不起我，看不起我的公主啊！谁敢看不起你？妈妈跟他。已经好久没有住在一起，好好的一起吃早餐嘞。一天之中啊，早餐最重要。说得好。妈妈有个消息要跟大家宣布，我的病假呢今天结束，从现在开始我要恢复上班。不行啊，美柔啊，你的身体还没好耶。对啊，妈，医生说你的病需要长期调养，不能过度操劳。就是啊，你不要又累了进医院，这样我还要替你折1000支签以后的。好了，你们放心吧。经过这次大病啊，我深深体会到健康比什么都重要。我们更不要因为这笔债务啊，影响了我们快乐的心情。可是我们欠他的钱还是要还呢。当然啦，我们还是要努力赚钱去还债啊。不过我想通了，压力虽然在，可是我们也不必要愁眉苦脸的。我们可以用开朗乐观的心情去面对啊。妈说有道理哦。加油！吃早餐，来。哎，那么早会是谁啊？一定是老李叔叔，一大早就来向妈报道。比一般上班族还勤快呢。人家现在公司啊都已经在发那种年终奖金了，妈，我看你要发一个全勤奖给老吕叔叔哦。吃你的早餐。中午
我老爸说你们家洗衣机坏掉了，所以我就过来看看。哇，没想到浩中哥这个大明星还会帮我们修洗衣机耶！如果明天的记者知道，就会上头条喽。浩中啊，谢谢你这么热心啊！来吃早餐吧。不客气，我已经吃过了。我上课要迟到了啊，拜拜。我还没睡饱，要去睡觉了。我今天休假第一天上班，不能迟到，我先走了啊。我桌子上也要处理干净哈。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，我慢慢来。现在大家都走光了，我看你只好陪我修洗衣机了。这台老洗衣机其实早就该换了哈。你放心，交给我，等一下就让它会动了。看不出来你还蛮厉害的嘛。你忘了，这是我的老本行哎。你刚刚说要进来修洗衣机的时候，我还被你吓了一跳。OK， 好了，现在呢，趁我有时间的时候啊，把你要修的东西赶快通通拿出来，包括你的心事哦。我那天跟老李叔叔去看你拍戏，才知道，其实你拍戏有很多地方我们看不到，是蛮辛苦的哦。9点了，我早上还比我要送，我先走了，我不跟你说了。对了，那么早就来了，你不用工作吗？对，我还要赶通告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还没走啊？我还有点时间，可以送你去上班。那你不怕待会那个吴珊珊来接你，没接到会跟你翻脸？有一天，他开车送我回来，被我老爸看到。我老爸发了一顿脾气，问我以前那台破汽车为什么不能骑。我要感谢我老爸提醒我这一点。以前我就是骑这一台破汽车接送你上下班。那个时候的日子虽然平淡、单调，但是很快乐。我对他有很深的感情，只要他还能够骑的一天，我绝对不会丢掉他。上来吧，让我们重温以前美好的回忆。都还不到哎，那继续加油啊！你们大家都在啊？哇，这是叫什么？资源回收啊！我们在替你造势啊！管浩中，
动算，管浩中动算。喂，这里是音友会，明明是号子最大的影迷，为什么不能进去啊？就是说啊，你转，我们再进去，不要理他。OK， 今天有寒流来袭，而且外面还下着雨啊！你知道今天有这么多的影友来支持你吗？我觉得蛮惊讶的，谢谢大家的热情。OK， 今天是浩中第一次的影友会，相信在场的 fans 一定有很多问题要发问，你们有没有问题啊 ？OK， 这位小姐先发问，请问管浩中是你的本名吗？是，管浩中是我的本名。我要问，你演的电视剧好棒，你会不会唱歌出专辑？我现在才刚出来演戏，我想先把戏演好，剩下来的事情交给我的经纪人圈圈处理。你是什么血型跟星座？我是 O 型巨蟹座。OK， 管浩中是 O 型巨蟹座的，在场的 fans 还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问他呢？管浩中是你的本名，但是听说你的家人跟朋友都叫你的小名，请问你的小名叫什么啊？快说快说快说！我的朋友都叫我浩子。你有没有女朋友啊？没有。说清楚，讲明白，说清楚，讲明白，说清楚，讲明白，说清楚，讲明白。说清楚，讲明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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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说清楚。
你们问我有没有女朋友？有。广浩中，你不是跟我过不去，你是跟你自己的前途过不去。做人应该对自己负责，身为一个公众人物，更不应该说谎。我辛辛苦苦把你塑造成偶像，让影迷崇拜你，对你充满幻想。今天你居然在你的影迷面前公开承认你有女朋友，你简直是自毁前途。我告诉你，你不要拿前途来威胁我。对于眼前的这些，我根本不在乎。你不在乎，我在乎。你要搞清楚，你跟我签的是5年的合约，这5年之内，你一切都得依照我的安排，没有拒绝权利。是啊，我是没有拒绝的权利，但是我有让你知道的权利。也许有一天会有很多影迷崇拜我，但是为了得到这种崇拜而失去自我的话，我宁愿还回这个假面具，我要我自己。